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. 大家好, 我是 Stan. 今天带来了两个在韩国论坛引起热议的贴文。 昨天前 SM 创意总监现 HYBE CBO 的米妮姐出演了 UKIDS 节目，透露了离开 SM 搬到 HYBE 的原因。在升职到总监后，第二年就离开公司了。在我当上总监的当时，我的身心真的是很疲累。哪些部分让你很疲累了呢？我真的是做了很多工作，当时一个月多的话会拍四五个 MV， 发表四五张专辑。我觉得我的二三十岁青春都献给了工作。其实我也没有好好放过假。当然，我们团队成员们都是有去度假，但是我真的很难脱身。我工作倦怠很严重。 就想要辞掉工作，公司应该不会轻易放你走吧。第一次对尹素曼曾经你们说的时候，我们彼此都哭了。我有时候也会想，为什么我要活得这么痛苦？当然，我也有快乐的时候，但是每次那个时候都会想到负面的事情，所以决定辞职了。但是在辞职后，我发现在我心里有很多我想要做，但是还没有做到的事情，所以才会有了新的挑战。离开公司才几天，就从很多地方来了联络，而最快来联络的地方就是 HYBE。 对迷你姐不是很有关心，但是身为上班族真的很认同她说的话，我曾经就是那样。对职场感到倦怠的话，非常赞成跳槽，要停一下节奏才能重新提起精神。哇，一个月五个 MV 的话，要消耗多少时间跟精力呢？我是 SM 家族粉，我很喜欢迷你姐，所以也期待迷你姐的女团。听到离开公司的时候，跟尹素曼两个人哭的事情，真的让我很感动。然后昨天在节目中介绍迷你姐策划的《소녀시대》造型的时候，因为制作组使用了将切西卡部分剪掉的《소녀시대》照片，而引起了网友们的热议。首先跟大家说一下，这张照片不是 UKIDS 制作组剪辑的，而是制作组使用了网友们剪辑的照片。我是觉得有必要做到这种程度吗？又不是因为犯罪被退出的，搞不懂为什么要这样删掉过去，真的有必要剪辑掉吗？我从来没有看过因为退团就在过去的照片里被删掉，这节目能这样播放也太神奇了。当时活动的时候是九人，有必要使用八人照片吗？今天又不是从这些点出演，而是资料画面而已啊。但是另外也有很多网友们表示，从这些点完全体等于八个人，成员们已经提过很多次了，退出团体的时间大于在团体的时间，从这些点是八个人，这个照片有什么问题吗？身为粉丝真的非常非常快乐。如果用了九人照片，反而会生气的。好喜欢 UKIDS 这种细心，对于 UKIDS 使用这张照片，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 然后今天另外一个引起热议的话题是首饰冲突的 Everglow 与 HYBE。 好奇是哪里差不多就点进来了，竟然完全一样 ，QQ 晚出道的队应该要换吧，根本就是复制粘贴，当然要换啊，应该是不知道了吧，这种程度的话应该是要换的，但是也有网友们表示，口号首饰中只有一部分相似的话，应该不至于要换吧，我们来看一下两个团队的口号 ，Ready Online 안녕하세요 HYBE입니다 对于 Everglow 与 HYBE 首饰冲突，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 好的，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支影片再见，拜拜。